2024年的这个所谓的 top risk 就超级风险，对，这个对，川普排名第一，对，金正恩这个所谓的普丁，都是对，还有伊朗的领袖都是在后面，所以你知道事实上他是第一名啊，所以你知道事实上现在美国也很抓那蛋，就是说他回来该怎么办？好，那事实上你看为什么川普现在这个庆他俩没掉？你看他马上他回来的时候，他在造势场合一口气就讲了145分钟的这个演讲，然后讲145分钟，然后台面下面的人呢，完全还是很支持、很热情，完全忘我这样一个状况。这个地方他讲了145分钟，对，而且他就讲，你们觉得还有人那么真的这边跟你讲一整天的话，如果我被面临到4次起诉，还有9场审判的话，都是假的审判，那没有人能够做到吗？没有人，也就是说只有我才能够这样做到。我看到了川普，我就觉得对，柯 P 算什么？对，哦，他更厉害，所以你知道他市场现在目前为止来说，美国都在等待，全世界现在都是狂人当道。对。